喂，在找我吗？想救钱维的话，来这个地方。喂，南鹤，千伟，你可千万别出事儿。 我的事感觉如何？当年啊，我就是用它向你嫂子求婚成功的，啊，给你沾沾好运气。千伟，千伟。 千伟，千伟，你想干什么？我问你，钱维呢？这个时候你还在想着他？他把你往火坑里推，收集资料给警方的时候，他想过你吗？他不在这个船上。不在。那你为什么骗我？ 我不骗你，你会跟我走吗？我这是在救你。我不用你救我，我自己会自首。就是为了钱维，为了帮他涨点业绩，不惜的毁掉一个即将上市的公司和你自己以后的前途。是。 就是因为钱维，我才找回了我自己。所以我今天来不是为了他，就是为了我自己。那我呢？你跟我回去吧，我们可以重新开始。你不是之前问我说，如果我们回到相识的那一天，我会下车吗？答案是我不会，但我会把车开向一个正确的方向。可惜这个世界上没有如果。但幸运的是，
每一站车都会开门。这一站到了，我们还是可以有机会下车的。现在连你也劝我放弃，你现在这样，跟我爸和我哥还不是一样吗？我给过你全身而退的机会，但你选择了背叛。我说过，挡我路的人一个都不能活。我得不到的，我毁了它也不会让别人得到。我输了，谁也别想赢。什么意思？钱伟死了，死于一场意外的车祸。李崇文也死了，逃亡的过程中溺海身亡。就是这儿。喂，你好，是玉华会所吗？我是今天晚上8点预订包厢的那个，麻烦你转告一下蓝小姐，东西我都带齐了，我人也到了，但是我这个人有点胆小，她要是真的有诚意的话，就出来跟我聊吧。现在投降的话，就只是未遂。想不到蓝河真的已经丧心病狂，一定不能让他得逞。110吗？我要报案。
之前，我喜欢独来独往，以为自己能坦然地面对孤独。可是遇到你之后，我开始害怕。我害怕你的眼泪，害怕你会把笑容给别人，害怕未来没有你。哪怕明天就是末日，死亡、灾祸全都出现，可我最害怕的是事到最后我都没有勇气告诉你，我从来都不想当你的对手，我只想和你在一起，不管有多大危险，我都会挡在你的前面。我从来不信什么神明，可有一天我路过静安寺，却鬼使神差地走了进去。许愿时也不知说什么，只好祝你一生如愿以偿。那时我在心里默念，如果可以实现，我愿意拿我人生中的所有好运去交换。如果可以实现，我想要万家灯火和浩瀚星辰，为你照亮所有的前路。我想做你的星星，为你发光，为你照亮。别伤心了，过程虽然曲折，回忆太沉默，人却甜得让人发昏。我也许没选择，一切都不由人，就任性感受吧，在你的心里牵着，解释你的眼神，猜测你的言论。就要继续还是等待？如果能让时间回答，我们就是命中注定一场被预设的。我想要永恒之夜的千只眼睛，以便唯独关上你。就算没有命中注定，只是百种千回再遇见你，还是要一起走过，谁都无法取代我们的回忆。虽然我也知道都是徒劳无功，你却牢牢抓着我不肯放手。
姐，你有没有想啊？我都说不让你来了，我就是害怕这样的事发生。对不起，你就不要这里。你疼不疼啊？没事，我就是擦破了点皮，被卡住了腿，别担心。我想跟你一起面对未来所有的未知，不管是好的事情还是坏的事情，不管是10年前还是10年后，我从来都没有撇下过你，你也不能丢下我。你是否听见那声音？或许你也不在意。我拖着疲惫的身躯，快窒息，泪水就像深红爆发溃堤。别！救护车一到，我让他们来抬了。不是，妹，你卡了一会儿就别吃了。你越拽我越疼。虽然救了你很开心，但是我还是有疼痛感。亲我一下。去不去啊？一字一句一句，我想要找回失去的自己。为了你，我愿意唱出属于我们共同的歌曲。我再次听见那声音，来自内心的讯息，穿越了时间的回忆，我心底泪水化成音符飞向天际，点一盏灯，照亮伤痕累累的心，开一扇门，放下心中多年的委屈。或许命运注定遇见你，你的微笑深藏我心，不愿轻易抹去未来的旅程，只想陪着你，全心全意珍惜那些曾经共同走过的足迹，只想永远和你在一起。案发当日，蓝赫谎称要与我进行洗钱仪式的谈判，实则等待我的是伪装成交通意外的蓄意谋杀。但是所有的通话录音，还有当天的车祸全视频，我都存在了我的 GoPro 里。蓝赫曾经让我帮忙掩盖和销毁的账目清单以及账目流水，我已经用邮件的方式拷贝在了我之前使用过的重威律师事务所的邮箱里。该证据已经被提交。这些年，我一直竭尽全力地维护蓝赫的个人利益，直到有一天，我突然认清了事实：我的所学所用，不应该只是为了个人利益去服务。我教授的这些，不是为了戴罪立功，只是为了这些年我亏欠法理的尊严，亏欠自己的尊严。只有这样，我才能拿回来。公司的账的确是经我手处理的，虽然这些账目都是在蓝赫的授意和胁迫下进行，但我还是要为我这些年的不作为道歉。这些年 AES 通过捐助等慈善的手段所洗掉的赃款，核资学校建设过程当中的非法行径，
我全部都已经递交给了检方。我所受的伤，也就是被告人蓝鹤教唆他人杀人未遂的铁证。被告人对陆巡的证言有什么意见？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发问。人做一件事，为名、为利、为了爱或者恨，我不明白你为了什么。被告人注意，你的提问与本案无关。如果没有与案件事实相关的问题，证人陆巡可以退庭。审判长，我觉得被告人的这个问题跟本案有关系，我想回答，可以吗？可以。我是一个律师，律师不是神，律师也是一个再平凡不过而渺小的一个人。我做不到无所不知，我也做不到救人于水火。我喜欢美玉，面对压迫的时候，我也会紧张，我也会感到害怕，我也会为了生活渴望金钱，摇摆懦弱，贪婪，甚至人性最不美好的那一面，偶尔也会在我的心底萌生。如果你问我学法给我带来的是什么，那就是当人性的幽暗跟良善撕扯的时候，我对法理的公平正义的信仰能够支撑着我去抓住光明的那一面，哪怕头破血流，我也要知道什么是真，什么是理，仅此而已。这就是我的回答。对你来说是累赘的东西，在我这儿是不可或缺的信仰，你永远都不会懂。我宣誓，自愿献身法律事业，挥法律之利剑，持正义之天平，除人间之邪恶，守正法之圣洁，今人文之底蕴，倡法治之文明，为社会主义建设和人类的进步事业奋斗终身。我将如实作证，毫无隐瞒。如违誓言，愿接受法律处罚。被告人蓝鹤犯故意杀人罪，鉴于系犯罪未遂，依法予以从轻处罚，判处有期徒刑10年，剥夺政治权利2年。犯洗钱罪且犯罪情节严重，判处有期徒刑7年6个月，罚金人民币1000万元。决定执行有期徒刑15年，剥夺政治权利2年，罚金人民币1000万元。被告人李崇文、于田犯洗钱罪，鉴于2被告人有立功表现，自愿认罪悔罪，依法予以从轻处罚。李崇文判处有期徒刑1年6个月，罚金人民币100万元；于田判处有期徒刑1年，罚金人民币50万元。都会好的，都会好，以后见。谢谢啊。是我该谢谢你们。阳光明媚，歌声飞扬，欢声笑语，天降吉祥。在这样一个喜庆的日子里，有请新郎新娘闪亮登场。
这个不用这个，不用这个，少说两句，浪费电。不是，咱正式开始可千万不能。别打岔。不是你们这是干嘛呀？这弄得好像这场子就多50，咱一会儿千万不能这样，是不是都紧张啊？都啊，别紧张啊！钱维是养生养疯魔了吧？婚礼上放枸杞，那不如放芝麻呢，还生发。你个神经病！这是个红豆，不是枸杞，那么土啊！这得知道。哎，一会儿就见着了，我姐又不会插翅膀飞走。你能不能注意点形象？你别。我形象怎么了？我这形象哪儿不好啊？咱俩不记得一样的吗？你凭什么说我？老板能有什么坏心思吗？只不过无时无刻表忠心罢了。这话说的。干嘛？不是，我去换一个那个领带，都不会打，钱维会，他平常别跟我扯犊子。咱们俩，11年的交情，你说你让我看一眼能怎么了？我告诉你，看完这一眼以后，你所有的官司我全都给你包了。果然恋爱使人降智哈。陆巡，就凭我跟钱维这关系，就算我不让你看这眼，以后我有什么官司你也得给我包，你就忍一忍啊，提前看了不吉利。我告诉你，李崇文，我听说了，他托人给钱维送了个礼物。如果我不亲眼看一眼那个礼物，我会特别的没有安全感，懂不懂？何况万一他又瞎做梦，你说我怎么办？哎，你少来啊！钱维的康复训练已经结束了，他不会瞎做梦了。想看新娘是吧？是时候放出吴律师了。来，吴律师，放这个神经病干什么？不是，哎，老梁，那个，反正他俩结婚，你等会儿试试婚纱，让我瞅一眼呗。出息！他试婚纱，你搂我干什么？他不搂你搂谁呀？必须得由我来呀！他俩解决不明白你，我早就说我来了。你也有今天呐！哎呀，这么跟你说吧，陆巡，在你没过我这关之前，钱维还不一定是你。你个神经病！我真的不想跟你说话。收起你的笑容啊！大家都知道，钱维比较喜欢红豆，红豆对身体好。那么我接下来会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你答对了，我就让你进去。问：红豆为什么不叫绿豆？可以开始表扬啦！人呢？玫瑰不笑永生，短暂的开过已经足够美好。给不了你永远，能给你添上一缕香气也好。你一定要幸福。他特意托人送过来的新婚礼物。哎，别难过，人在里头打算读博呢。我早就跟你说过，李崇文这样的人到哪儿他都是一条人尖儿。等到他读完博了就出来了，又是一条好汉，对吧？哎呀，陆巡可急死了，在外头非要进来偷看，我一直拦着他。那可不行啊！我跟你说，你这拦得拦好了，一会儿赢钱还得靠你呢。你放心，难为新郎我最在行。你真好看，突然舍不得你嫁人。舍不得什么呀？哎，要不这样，你不说这裙子好看，你也穿，咱俩一块儿结，咱们4个人一块儿结婚。不了吧，算了。看你这个人，刚才还说好看呢，我就不是，我主要是我恐婚。哼，婚恐你还差不多。我恐生。不是，你想啊，你跟钱川你俩是双胞胎吧？那你们家是有双胞胎基因的呀。那万一我要怀了，我很有可能我就是生俩，我还有可能生4个。万一我再怀一胎，我就是生6个了。到时候你说我身材咋整？我钱我还没赚够呢呀，对吧？我好不容易不用再听我爸妈叨叨了，我还没自由呢，哦，我就让这一帮娃给我揪住了。这想什么呢？你爸妈还有你那些师傅徒弟的都没管得了你，怎么着？你生个小孩就是武松转世了？那人武松
那人武松他打虎的时候他是单身吧？人家用抱孩子吗？人用给孩子换尿布吗？你跟陆巡会给孩子换尿布吗？这可以了，我又不会生那么多，我又不是套娃，生出来24、6、8的。你想，你到时候要怀孕了，你得休产假，这产假完了，你的职业证又得晚点拿。然后呢，你生了以后呢，你还得喂奶，喂奶3个小时喂一次奶，你这庭审有的时候你还得打8个小时。哎呦，那你这诉讼梦可咋整？外勤也不太好跑。行，你少说点话吧，你赶紧出去迎亲了，快去，快点，外面等着呢。好。妈妈回来了，还不来抱抱？1个、2个、3个、4个，我们到底生了几个？你猜？在你们面前有一个抽奖箱，作为司仪的我提议，钱川先抽1票。和和美美的抽签挺好的。这个小辈儿啊，钱川怎么能排在我们前面呢？我和陆巡他妈还有亲家母，我们呢，1人2票。长辈多2票没毛病。不是我姐还没抽呢就耍赖，游泳多好呀！游泳确实是不错呀。那摄影不好吗？摄影也行。反正我是写了2票，万一有人受伤了，可以到我医院治疗。僵持不下了啊，咱们再讨论讨论。这我这还没怀孕呢，干嘛就抓阄上了？陆巡，恭喜！谢谢老陶。陆牌，百年好合，早生贵子啊！谢谢。那我就祝天长地久，早生贵子。第1句话固然重要，但最重要的是早生贵子。贵子早就有，那丘比特就是。不行，得自己去看看。什么时候到迎亲环节啊？我也得去迎迎啊！老梁，开门！完了，钱围不见了，就剩个戒指扔里头了。啊？你说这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就我刚才一个收拾抽奖箱的功夫，陆巡也不见了。陆巡也不见了。你说这怎么收场？哎，要不咱俩结吧？别闹，你俩结拜吧，还你俩结，这么关键的时刻还想这事儿呢啊？要我说呀，肯定是你俩说错话，刺激他俩了。没有啊。哎，新娘子，你这是逃婚呢？不是我出来看一下，马上回来啊。哦，未来，那往哪开啊？不知道。师傅，去医院越快越好啊。这不是你啊？我告诉你，这位落跑新娘，你呢，现在已经被新郎劫持。不是，你怎么知道我要逃跑啊？我早就说过，我是从蔚蓝来这，你想做的每一步我都能知道。那我专程过来，不就是为了不要再错失一段美满人生啊？不是，我不是真的想逃婚，我就是想去医院再做个梦看一看。老刘说我们家有生双胞胎的基因，一生容易生一窝，而且他们今天要在婚礼现场给孩子选未来的职业。哎，
你还是先活明白了再做梦，行不行？啊，那些都是给宾客的。怎么可能？1等奖，你妈喜欢的摄影机；2等奖，钱川1年的游泳卡；3等奖，我妈医院的全套体检。对不起啊。那我们现在没往回走啊？当然不回去了，哪有回头路啊？咱们俩肯定一直往前走啊！你猜我要去哪儿现在？不知道。当然是机场。你不是喜欢逃婚吗？这次带你逃个够。我们去到任何一个地方、任何一个国家、任何一个城市，我都要跟你结一次、领一次证。这样呢，以后到天涯海角，你都是我的老婆，跑不掉。我告诉你啊，这可是我第一次私奔，你得好好负责。我可是第2次，小陆巡也是陆巡，你也不能吃醋。那不行，小陆巡凭什么？你们2个人到底有什么共同的经历啊？难忘的回忆吗？你给我讲讲来听。特别的美好。哎呀，美好的回忆呀。行吧，你说的对，今天让你，好吧？反正也是我自己。睡醒了吗？梦见什么了？睡得这么香？梦到了18岁和28岁的陆巡。18岁和28岁。都没你帅。那肯定的了。你消失在我眼中，陨落黑暗夜空，幻化成流星划过。好好的怎么会走失了？悄悄的你又逃去哪了？我们的回忆呢？手拿着小心翼翼。手里握着的碎片化成泥，填满我心里那些空虚，是我心甘情愿跳进你的陷阱。手里握着的碎片贴成泥，满天星星都映作你眼睛，我会一直守在这里，跟着你推开门回到我的心，不再遥不可及。我回来了。回来了，来走，宝贝儿，回家喽，回家喽，耶耶耶！跟着爸爸和舅舅去玩，好不好玩啊？好不好玩？啊，对他们来说是夏令营，这对我和姐夫来说，这就是魔鬼训练营啊！这4个小祖宗，就是世界冠军来了，那也扛不住啊！你很不服气啊你？不敢。这个只要老婆大人高兴，宇宙冠军我都能当。爸爸，我要坐飞机。坐飞机喽！别看晕了。哎，给你看个礼物。
怎么样，浅发？现实比梦境美吧？